你为什么仓促结婚？我并没有仓促，我只是在合适的时间做自己想做的事情。我可以理解你为了回家拿回二叔手里的东西，但你说的这个理由，我不相信。 我的私事，不喜欢跟外人讨论。天还没亮，你再去睡一会儿吧。等一会儿弗兰克起床之后，我让他给你送早餐过去。怎么了？哎哎哎！帮个忙。啊？你喝醉了。周正臣。也不知道他的行式住哪一家酒店。 真把他送到这里来，他结婚了，不好单独送到酒店去，不好把他单独送到酒店。你送到我这儿来干嘛？那你说怎么办？不会是把他扔到外面去？万一碰到坏人。哎好好好，把他留在这儿可以，你也要留在这儿。行，扶他去房间吧。 慢点，慢点，哎，弗兰克，<唉>你扶我房间去干嘛？谢谢。你如果跟文川吵架了。 不方便让他来接你的话，等一会儿天亮了，我叫人帮你送回去。不用，我对不来梅比你更熟。好。你订婚的事，我一直想道歉，没想到被那场意外打乱了你们的节奏。没关系。 我跟周文川要离婚了，当初太冲动，两个人都没想好，造成了一场闹剧。我怕我爸妈受不了，尤其是你妈还那么爱面子，决定先签协议，一年后再找个借口公开。 你为什么仓促结婚？我并没有仓促，我只是在合适的时间做自己想做的事情。我可以理解你为了回家拿回二叔手里的东西，但你说的这个理由，我不相信。 我的私事，不喜欢跟外人讨论。天还没亮，你再去睡一会儿吧。等一会儿弗兰克起床之后，我让他给你送早餐过去。你过去对婚姻的态度，一直很慎重，考虑的多。你还说过。 自己对婚姻没什么诉求，有朝一日结婚，都是为了家里人。这次真让人意外、啊。也许这个就是对人不对事吧。你还有事吗？没事的话，我就继续工作了。 一直吃饭。你们吃吧，谢谢你昨天带我过来。好，不客气啊。那我先走了。大哥，你什么时候来的？ 等了二十三分钟了，在外面等太久，实在饿了，方便我跟你一起吃个早饭吗？随便。啊、嗯、这么久没见大哥，不一起吃个早饭吗？你们吃吧，我约了导师。我让车送你。不用了。